如果你也爱吃烧烤，那绝不能错过印度这份颜色非常健康的绿色烤全牛。虽然牛肉被烤得外焦里黑，但吃完顶多就是大不了眼前一黑。众所周知，神牛在印度有很高的地位，然而眼前胆大的三哥竟然敢烤全牛，不得不说真的是铁棍对屁股，硬要给大伙开眼了。这次不建议请朋友吃，但可以留着自己吃。话说，这是位于印度的一个小乡村，显而易见，几位小伙抬过来的是一头牛，虽然是被清理的连根毛都不剩，但从其结构的分布情况不难判断，这是一头没了头的牛，而且应该提前就被烙过掏心掏肺的个。而想要做好一份烧烤，配料的准备就很关键。三哥应该也是汲取了越南老表的精髓，什么香菜、薄荷、小青椒之类的，反正就是全都要咔吧咔吧给它整稀碎。不过与之不同的是，印度人还是热衷于糊糊，特别是这种像消化后的产物，那务必是要用手搅上几遍，也就是你们常说的狡辩。俗话说，烂泥扶不上墙，但明显烂泥应该是可以上牛的。我知道你在想什么，那就是这么大一头牛，这一点佛额呢，怎么可能会腌制入味呢？小伙对此表示，牛身有没有被腌制入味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要局部腌制。另外，从小伙熟练的动作不难看出，他应该是没少干这种事情。而这接下来就得准备上烤架了。我滴个乖乖，好家伙，估计这头小牛到死都想不到自己临了竟然还有这么一节，真的是老奶奶上楼梯不扶都不行啊。最后就可以放在炭火上烤制。由于牛的体积过于庞大，过程中需不停旋转才能使其受热均匀。该说不说，随着温度不断的升高，牛肉开始不断崩开，然后不停的滋滋往外冒油。兄弟们，你瞅瞅，就这小状态小感觉的，这谁看了不迷糊啊，兄弟们。但请放心，这里可是印度，老板是绝不会把这么无聊的东西直接送到顾客面前的，所以还需再烤上个2个半钟头。待到牛肉呈现外焦里黑的时候，也就意味着火候是差不多可以出炉了。而为了给予顾客最大的尊重，小伙特地把烤熟透的部分切下来给朋友，可谓是将友情展现得淋漓尽致。那么对于这么一份摆盘还算不错的烤牛肉，如果抛开烤户不谈，相信你肯定是会想请你朋友尝尝。